每天五分钟，保守自己常在神恩典中。音乐说书人，让音乐的信息带给你我灵魂深度的呼吸。亲爱的朋友你好，我是音乐说书人，也是你的好朋友慧年。在这世上，有许多人将金银财宝或是黄金玛瑙当作他的无价至宝。然而，你可知道，主耶稣已经用他十字架上的大爱告诉我们，他爱我们，我们是他的宝贝。因此，你是否愿意将主耶稣当作你的无价至宝呢？和你分享国度丰收协会喜恩所唱的无价至宝。我的名字刻画在你心中，我的脸孔身影在你眼中，不是因为我是你才能，乃是因着你奇妙宽容。虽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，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，用你慈爱紧紧地拥抱，我赞美你宝贵奇妙的爱。是的，唯有主耶稣是配得所有的赞美，而主耶稣的十字架是我们的无价至宝。虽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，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，用你慈爱紧紧地